大家好，我是比利哥，今天我们吃个黄标牛排，这可是现在的嘎嘎黄。来先聚一下。你搭这么大的蒙古包，保罗是不是结婚呀？大来弟弟，你可不要乱说话，保罗听见了生气啊，你快把住点吧。哥，我去汤锅倒水。行。哥，煮牛排呢。搭新蒙古包了，给你煮个牛排吃。哦，好的。水倒好了，哥。哎，我也切完了。哎，好嘞，黄标牛排，冷水下锅。来，弟弟拿着。来，放点香辛料，放一把家乡的大粒盐，盖上锅盖。黄标牛排炖两个小时，咱们先去喝酸麻奶啊。黄标牛排熟了，哇，都脱骨了。好嘞，快救吧，快上桌。来，开吃吧，一人一碗。来来，大来弟弟。来，妹妹。好嘞。我自己来一个。哥，这新蒙古包里面煮的肉劲儿香。那你多吃点，妹妹。好，宝豆，你说的对，新蒙古包里吃肉感觉真是不一样。这两天也辛苦了，多吃点。蘸点韭菜花辣酱，来一个吧。